超杀旗舰 Maserati Quattroporte S Q4 试驾。Maserati 顶级旗舰 Quattroporte 堪称跑房车设计的始祖，去年才上市的全新第六代车型承袭了原创理念，外观及内装呈现出纯正意大利式的优雅豪华设计。随着逐代放大的车身尺寸，新车型得以提供极宽敞舒适的车室空间，完全符合顶级旗舰地位。但如果你以为 Quattroporte 只有高级豪华与舒适，就大错特错了，因为强悍且协调的动力及操控性能才是它最自豪的部分。且即使是车系入门车型 Quattroporte SQ4 性能都让我惊讶不已。Quattroporte SQ4 搭载于 Maserati 与 Ferrari 共同研发的全新 3.0 升 V6 Turbo 引擎，动力数据虽没顶级款的 3.8 升 V8 Twin Turbo 设计来的丰沛，但最大马力仍达到410匹，最大扭力亦有56公斤米的水准。搭配换挡反应快速顺畅的8速手自排变速箱，大脚吹油加速力道猛又饱满，按下 Sport 模式按钮，排气尾管声浪立即增大，系统亦会延迟换挡时机，同时加快油门反应速度，让整部车从温柔的羊变成凶狠的狼。它的操控更棒，在杰出悬吊几何、电子阻尼可变悬吊与50:50的均衡配重设定辅助下，让车长超过5米、轴距超过3米的 Quattroporte SQ4 开起来居然像中小型房车般灵活，转向、刹弯动态干脆灵活，四驱底盘则延伸了弯道极限，同时提升整体动态稳定性。伴随强劲又均衡的动力输出，开起来跟跑车一样，刺激过瘾又充满乐趣。如果开腻了双 B， Maserati Quattroporte 会是一款等级更高且品味绝对独特的选择，不过你的心里多少得对赛车与速度有着渴望。